边是从哪里？就是右左右右那里嘛，从这边看我前面是这个5、6、7、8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的重心脚会是在左脚，直接推出去，右左右啊，这上礼拜教了，点点点定，然后这个也没问题，记得右手，这上面有做过对不对？左手加上屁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推胸 ，N 推胸 ，N 推胸，推胸的时候练踏点，右脚推出去，踏的时候胸部推出去，踏点踏点，回家练这个点踏，然后手往后，记得手心立起来，胸部的两边，踏点踏点踏点踏，然后再来就是慢的手扶住你的屁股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手是这样，回家可以这样练，手用手腕的方式，所以你看手，看到没有？手，所以右左 N 右左抱起来，一个扶着胸，一个往上，踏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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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，屁股到左边，右脚推出去，重心左边屁股，右脚抱起来，记得把胸部撑住，抱起来，再次1、2、3，停在这边，重心屁股在左边，顺时针抱起来 ，OK。那我现在讲回家练的抱起来这个动作，一个是你的重心呢往左屁股，因为我要顺时针，所以右脚伸出去以后，重心在左屁股，你的膝盖可以微弯，左屁股，看老师放前面以后，你看慢慢的两个脚会平，重心的两只脚慢慢移到左脚，有没有？平的到右脚，所以你要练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可以吗？所以就是1、2、3、4N， 1、2、3、4N， 1、2、3、4N， 1、2、3、4，OK， 还有没有哪里？